我们好拆之前这里做个记号，把这个拧掉，把这个顶出来。把它那个里面敲出来，敲出来再打胶水。这个胶水呢不能断掉，一定好吗？再把新的油封放进去，做个专用的工具，敲一下，把它敲下去。敲好以后，把这多余的胶水给它擦掉。这里先打胶水，然后倒那个加点黄油，这里拿个引套把它装起来，放上刚才做了个记号，你可以往朝上。再按下去就 OK 了。再拿螺丝把它打紧就好了。打螺丝的对角